飘雪依然继续紧吧，一夜之间就变成咁样啦。听到小小雀仔的叫声，已经有邻居在这里开始铲紧雪了。看看前面又变成点先。昨晚已经将那两个水泊冻起了，等今天希望它不会结冰，看齐看来情况都不会太差的，雪都是很轻的。哎呦哎呦，有点难度啊！阵间哎呀，哎，条街都冇人，不过好靓，好干净。